咱家伫顶个月28号，宜兰离控树边工厂发生爆炸，迄个时阵造成8人受到轻重伤。真不幸的是，昨中昼又阁有一个阿兵哥来因为心脏这方面来过身去咯。三总表示，39岁的上司邱俊志规身躯是100%来受烫伤，使用叶克膜加西药剂治疗又还是无效。昨中昼因为病情恶化来过身去，即件边工厂爆炸造成8人轻重伤事件。到今为止已经有5个人过身，即摆也有3个人伫病院接受过治疗。